福建寿山村在地球上仅仅是个小山村，然而这个小山村却是创造无数传奇的地方，因为这里蕴藏着一种美丽稀少的石头，这里的农民被称为石农。1984年的一天，福建寿山村村民陈孔兴和家人在寿山西的坑头位置寻找田黄石，就在这里附近嘛。大家谁都不会想到，两小时后，四个石农的命运发生了巨大的改变。哎，发现哎，这个是田黄。时间每一分每一秒的划过，眼前的景象令每个人的呼吸凝滞了。发现的时候有这么大。半小时后，一块巨大的田黄石破土而出。敲敲敲敲敲，往前就哇，这么大，抱回家称一下，哇，九斤重。九斤田黄石当时卖了11万元，几个石农一下子变成了大山里的传奇。八九斤就是这里挖了翻了。而那块田黄石如今市值几亿元人民币。我们这里便是珍宝馆了，现在我们要进珍宝馆参观的便是当年由溥仪赠送给国家的一件文物，是一件非常重要的宝贝。新中国成立以后，溥仪被关押在抚顺战犯管理所。1949年，朝鲜战争爆发，为了向党和人民表决自己改造的决心，溥仪准备将自己多年来一直随身携带的一件宝物上交给国家。如今，这件写满传奇故事的珍宝就收藏在故宫博物院珍宝馆，并被称作这里的镇馆之宝。现在在我们面前的便是田黄三联印，这个田黄三联印呢由三块印章组成。田黄三联印章就是溥仪捐献给国家的那件宝贝，此件宝物见证过大清王朝的兴衰荣辱。溥仪把这件宝物从故宫带走，几十年随身携带，直到把它完好无损地交回故宫。田黄三联印章为乾隆御宝，三方田黄石印章用田黄石雕成的链子连接，左边一枚为正方形，高1厘米，边长2.6厘米，印文乾隆陈汉；中间一枚为椭圆形，高1厘米，长径3厘米，短径2.3厘米，印文乐天；右边一枚为正方形，高1厘米，边长2.6厘米，印文为经为一。那这三方印章里头呢，就是为经为一，它表现的是作为一个国君，作为一个皇帝，他统治一个国家，统治天下的一个思想。那么乐天呢，又表明他是作为一个普通人，作为一个人啊，他所具有的一些个修养，本身的所具有的修养。所以一个是对自己，一个是对天下，所以这个三方印章呢，可以很好的体现乾隆的这种思想情趣。郭福祥是故宫皇室印玺的专家，他对田黄三联印章进行过全面深入的研究，当然，他对宫廷历史文化也十分熟悉。那皇帝呢，在选取印文的时候，他是非常看重这个印章的内容的，尤其是乾隆时期。他所选的印文在制作的过程之中啊，首先他提出的要刻印章，这是要他提出来，然后印文去选择哪个印文，这个印文都要经过乾隆自己的这种批准。
溥仪一直以来也是非常喜欢这件田黄三联印的，所以在他出宫的时候便把这个田黄三联印放在那个箱子底的夹层里面，并且他认为这件三联印是当时他的祖辈流传给下来的宝贝。在那个时候很多人都不知道田黄石非常珍贵，所以这个溥仪他还担心怕别人不知道它是真宝贝。你像现在大家都知道一两田黄三两金，这个田黄呢要比黄金还要贵重很多。乾隆田黄三联印章虽然小巧，但是从选材到工艺，从内容到形式，处处透射着乾隆统治时期繁荣昌盛的国力和开明的政治主张。即使这样，人们终究还有疑问，小小的三个印章谈何称得上故宫的镇馆之宝呢？这个李王老师是你刻的坑头金啊？去年刻的。哦，去年刻的哈。王一帆是福州寿山石研究专家，也是福州数一数二的雕刻名家。像这种的高山，这个都有买、啊。哎，这个很好。这个没地方买。自从陈孔兴发现那块九斤田黄石后，一下子从石农摇身变成了石商，以买卖田黄石为生，家也从大山里搬到福州繁华区。一来二去的交往中，陈孔兴和王一帆成为朋友。那这个三只狗，然后还会流口水。最近听说寿山西边有人挖到大块田黄，王一帆和老陈按捺不住兴奋，专程结伴来到寿山村一探究竟。我刚才听这个小弟说，前几天挖一个九两多的田黄，是吧？前几天卖掉了，卖掉完以后，是吧？是他以前这个人三十七岁还没结婚，哎，这次回到家乡，他不是我们寿山人，哎，回到家乡里面，他这次相亲排队三十几个人排队，哎，跟这个人一个外村小伙子在寿山溪里仅仅挖了一天半的时间，就挖出九两田黄，变成千万富豪。村里人个个蠢蠢欲动，一时间原本沉寂的溪水旁重新活跃起来。他现在也是想到那看看一下，还没有地方没挖的啊，那没挖的也准备挖了。他现在来看一下，哎，他也想发财啊，也是。田黄石对于寿山人意味着荣华富贵。好吧，祝你好运，希望挖着一个。田黄石是寿山石中的一种，相当于寿山之中的籽料。地球上仅在福州寿山村一条小溪及沿岸数里田地中埋藏，数量极其稀少，几百年来已经开采殆尽。田黄石因其温润柔美的外表，黄色贵族的气质，被人们称为石中之地。这种田黄石就是乾隆选用来制作田黄三联印章的原石。王老师，这大的石头可以雕那个三联印章吗？可能不行，它这个因为石头天然的，还有金格，然后这个除完以后可能不要紧，大概最少大概你要像这一块这样子的。因为它田黄还有格啊东西，黄帝用的东西要十全十美，肯定金格都要必掉。然后它刻成三个印章，还有上面这个活的那个炼黄啊连起来啊，这个最少要这个石头要五六斤，最少五六斤以上这样。或许现代人难以理解，几斤重的一块田黄石对于一国之君有什么值得稀罕的？然而早在清中期时，开采条件极其有限，农民在种田犁地时偶有发现一块几斤重的田黄石，堪称国宝，何等了得。据溥仪回忆说，这块田黄原石是由康熙那时候进贡入宫的，乾隆皇帝在后期发现了它，爱不释手，并令工匠们把它雕刻成了田黄三联印，也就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块印章。这块石头差不多一斤多，市场估价差不多要1亿多。如果这块石头跟那个聚三联章那个田黄那个石头来比呀、啊，那个石头啊，我想应该要比这个还要大，还要好。因为聚章要求不能有裂痕，不能有渣滓，如果有裂痕，它那个印就肯定要断。
所以那个田王三连章那价值多高，价值连城。那么田黄石作为一种石料为何如此贵重呢？这里就是福建寿山村寿山西，300年前雕刻乾隆田黄三连印章的那块原石就是从坑头西处被发现进贡到皇宫的。30年前让陈孔兴几人一夜暴富的那块九斤田黄石也是在此处被挖掘出来的。前不久一天半时间变身千万富翁的现代童话故事也是在这里上演的。但那时候特别高兴，哇，没想到这么好的这么大的一个田黄。九斤田黄原石被北京荣宝斋以11万元收购。时隔30多年，陈孔兴依然清晰记得此情此景。那时候1万钱就不得了了，哇，点了10几万钱，哇，手都点抖了。田黄石形成于上亿年前，山上寿山石中的高山石因剧烈的地质运动从山上滚落到溪水里，经过溪水的冲洗浸泡，再经过泥土的滋养侵蚀，经历3次的自然造化才形成田黄石。王一帆和陈孔兴所站的位置就是寿山溪的坑头，从这里往下绵延数里狭长的西边土地里就是田黄石的产地。这个山水田的这个演变阶段，所以它更纯净，比其他的矿石来得更全更美。他意思是说在泡里面几千年几万年，对形成这样。没错。田黄石以黄为主，以黄为贵，其质地以温润细腻富有灵感为上。当然田黄石还有白色、红色、黑色、灰色等等，但是唯独黄色具备皇家威严尊贵之气，所以深受皇家贵族追捧。田黄石历经3次生成，吸天地之灵气，聚日月之精华，与其他寿山石相比更加温润细腻华美动人。数百年来田黄石尽情享受石中之地的美誉，豪门贵族争相拥有。为了保护现有资源，1998年当地政府将一直很少开采的两亩地派专人看护起来。政府想把两亩地留给子孙后代作为历史的见证。几百年间为田黄石疯狂的不仅仅是寿山人，溥仪在自传《我的前半生》中表述自己十分喜爱田黄三连印章。溥仪还描述说，雕刻三连印章的田黄原石是康熙年间入宫，在库房尘封近100年。后来已是太上皇的乾隆要刻一方乐天的宝玺，这枚田黄石被工匠选中呈送到乾清宫。乾隆对其一见倾心，又感觉石头颇大，只刻一方玺太可惜了，他就让工匠设计雕刻出三连玺，于是闻名中外的田黄三连印章诞生了。实际上我觉得它是有这个错误的，因为这样印章从它的整体的形制，然后从和这个其他的印章的对比，乾隆所有的印章的这个对比来分析来看，那这套印章应该制作于乾隆的继位的早期。今天对于著名雕刻家林廷良来说是个难得的日子，30年前的代表作《九宝连环章》竟然与自己再次邂逅相遇。就我一生来说，能够做到这样子的一件作品，我都很能感到欣慰的。林廷良今年70多岁，与雕刻艺术打了一辈子交道。1978年，林老也拜读了溥仪的《我的前半生》。
从那以后，他就开始着手研究三联印章的炼雕工艺。从工艺上讲，三个印章和链子必须由一整块石料雕刻而成。由于炼雕工艺是一种比较奢侈的用料方式，所以民间很少有人精通。经历了无数个不眠之夜，反复实践，老艺人终于完全掌握了这门技艺。接下来，林廷良选用了一块48斤重的寿山石，他要采用三联印章的创意理念和雕刻技法，在这块寿山石上创造新的奇迹。3年后，九宝连环章横空出世，鬼工的称号由此传开。七旬老人从来没有见过三联印章真品，但老艺人认为乾隆田黄三联印章一身雍容华贵，绝非后世可以造访，自己作为现代艺人也只能以仰慕之心向古人顶礼膜拜。这个用机器然后相对的会刻得比较薄了，因为炼要薄嘛就好看，这个就感觉太单薄了。那乾隆三联章那个炼很圆，很圆满，跟这个相对这个空隙比这个小，所以但难度，对对对，所以难度很大。乾隆爷是追求很完美的啊，所以他这个印章呢，要这个田黄石要把它的格啊、什么杂质啊全部去掉，所以很奢侈。然后用了5-6斤的那个重的田黄石刻成现在这个三联章。这多少钱？这个1600。1600。这里是福州寿山石市场。每天全国各地的收藏爱好者到这里淘宝，梦想淘得一块如意的田黄石真品。据行里介绍，目前市场上田黄石精品早就难得一见，即使有，价格也非比一般。像这样的大的田黄是越来越少，小田黄市场上还有一点，有时候会淘到，皇上有，老百姓也想要。与大多数淘宝者怀揣着一样的心情，小林每周都要到市场里寻宝。10年前，他曾经在北京做过北漂，在故宫游玩时无意间见到田黄三联印章，从此迷上了田黄石。后来回到老家福州，在3坊7巷开了家寿山石店，整日与俊美的石头为伴。今天小林收获不错，虽然没有收到田黄石，但是从市场淘回来几块寿山石印章料颇有特色。工太老了，这就是原来80-90年代的工。对，那时候而且那时候都批量工。这不是黄历之。3坊7巷是福州古城区，经营寿山石有几百年历史。如今天下游客聚福州，3坊7巷是必游之地。依托旅游胜地，小林的生意红红火火。这个养心殿就是当年太上皇乾隆准备休息养老的宫殿，现在里面呢放的是25颗传国宝玺。乾隆呢非常喜欢收集宝玺，这里面的玉玺呢大多都是乾隆收藏的。据记载，乾隆皇帝是史上拥有最多宝玺的皇帝，各种材质的玺印多达1800多方，其中乾隆25方玺和田黄三联印章一起陈列在故宫博物院。25方玉玺体现了乾隆美好的愿望，取意周易的天数20有5，希望自己的大清江山能够传到25代。然而，大清王朝在他之后只延续了6代而已，除25方玉玺作为乾隆公章外，乾隆还有大量的私玺，其中三联章最为著名。乾隆时期，
每每遇到重大国事家事，都要刻制宝玺以示纪念。如果把它们按年代先后顺序排列起来，乾隆一朝国家大事一目了然。比如乾隆退位当年就刻制了一方太上皇帝印玺，乾隆70大寿刻制了一方古稀天子印玺，乾隆为了纪念自己10次远征边疆的重大胜利，特镌刻十全老人之宝印玺。这些重大事件构成皇家宝玺文化背后不可或缺的要素。刘老师，你说这个链子这么长，是不是用起来不太方便？啊，一定不是拿这个东西去盖，你这个盖滴滴唠唠的，这怎么弄哎？碰坏了，它不如这种章用的时候就。它既不是一种象征，象征什么？其实就是一种权力的象征。它的三连印，如果是要前盖的话，会非常不方便。所以我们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发现这三方印章盖在乾隆的御笔书画上。既然田黄石三连印章使用起来并不方便，那么乾隆为何还要如此大动干戈，选用上等的田黄，采用炼雕工艺？这小小私印到底寄托着乾隆皇帝什么样的情节呢？其实印章文化作为中国文化中的一种独特门类，具有很深远的历史和政治意义。秦以前无论官私印都称玺，秦统一6国后规定皇帝的印独称玺，臣民只称印。中国古人赋予印章一种专属的内涵，印是专属权力的象征。部落之印、天子之印、将军之印、君子之印、素衣百姓之印。身贵则印贵，身贫则印贱。历史上秦王愿意以15城池换和氏璧，和氏璧代表着天子之印。君王夺权篡位必须夺取国家玉玺，三连印印章虽然无法与和氏璧相提并论，但是它代表着乾隆皇帝的95之尊，贵显天下。小林的寿山石店铺今天一早就迎来了一对特殊的客人。现代人对于印章的本质文化已经淡化许多，这对小情侣的要求很简单，到福州买个寿山石印章，刻下爱情的誓言，留个纪念。虽然印章功能已经发生了变化，可三坊七巷的寿山石商铺从古到今从来没有停止过繁华。这些美丽的石头在现代人眼中依然散发着独特的魅力。田黄石是因为现在是出不了矿，像这样的27克已经是大了，所以我们出来都小小的，像这样说大的田黄现在长得都是差不多也是10几20倍都差不多。乾隆到底是因为田黄的名贵稀缺而喜欢它，还是因为乾隆皇帝的喜欢而导致它越发名贵，我们无法明辨。但是有一点我们必须十分清楚地认识到，田黄石产地上已经建起供后人参观的博物馆，开采田黄石即将成为历史。这里面2亩半的田黄保护地呢，主要是为什么要保护它呢？主要是我们留给子孙后代，让大家都知道我们这边有田黄，而其他地方目前呢已经基本上被挖尽了。整个田黄的生产区呢，应该从前面的高山下游的坑头，直到节门潭长达7.8公里这一段流域，只有这一块目前保全尚好。各位朋友，欢迎大家到我们中国寿山石馆参观指导。我们来看这一件作品呢。为了科学保护寿山石资源，
当地政府还在寿山村建起中国寿山石馆，馆内收藏大量寿山石精品。据馆内工作人员介绍，这里共有藏品200多件，寿山石中上百个品种应有尽有，唯独田黄石仅有一件。随着资源的枯竭，这里也即将成为人类宝贵的文化遗产。面对田黄石开采殆尽的现状，当地石农们并不甘心，碰运气者大有人在。就是我过去一直在那个土啊，应该我现在再长一遍看一眼。挖了多久了？我挖了快半个月了。老陈是寿山村曾经的偶像，从石农到石商的经历，村民视为榜样。说来也巧，老陈还真赶上一户村民前几天也挖到一块田黄石，虽然成色一般，但老陈颇为心动。350万，我出来我们有诚意给你买，现在我又加给你50万了，400万给你，400万给你，因为你这个材料我满意，就是颜色算一般的颜色，你所以说你这个再高，我看。我也要考虑的，是吧？你在400万太低了，不会卖呀、啊。基地跟那个材料都很好了，这现在这搞挖到这样的石头也是不容易的，你们考虑考虑都考虑一下，我们这个基地也基地是很好的。如果超过400万，我们一定搞好了，再超过我们也不会加也不卖。低于100万我们是绝对不会卖的。心愿未了。老陈有些不甘，但过些天他准备再来试试运气。毕竟田黄石巨大的市场价值让每个寿山人都愿意为其疯狂。山里人朴素地认为，这乾隆皇帝喜欢的东西一定值得拥有。乾隆驾崩以后，按照清代习俗，田黄三联印它本来是应该放在乾隆花园的，但是后来在1923年乾隆花园它发生一场火灾，许多宝贝都已经被烧毁，但是田黄三联印却是被保存了下来。关于这个田黄三联印是为何保存下来的，现在仍旧是个谜。那么乾隆时期呢，就是从这个去世以后啊，嘉庆帝对他进行整理，这方印章就不在他的整个的大量的这个集中存放的那个里面，那这样就是它的大量的集中存放放在什么地方？放在寿皇殿，放在现在景山的寿皇殿。那景山寿皇殿呢，经过八国联军当时的这种洗劫，有很多印章被出去了，但是这方印章很幸运，我估计它是保存在宫内的一个宫殿里面，甚至是养心殿，就在养心殿里面。从1924年这个田黄三联印被溥仪带出宫，到后来1950年他被溥仪捐献给国家，这块三联印总算是回家了。乾隆田黄三联印章历经坎坷，充满传奇，如今他就静静地躺在故宫博物院里，了却凡尘琐事，观复万物轮回。那么可以说呢，这个田黄三联印在整个中国人的这个心目中是具有大大的有名，是具有很高的艺术的。我觉得这是也是构成一个镇馆之宝的一个很重要的要件。溥仪把乾隆田黄三联印章交给了新中国，它的主人们随着封建王朝的灭亡都退出了历史的舞台。然而这件宝物却因其自身无与伦比的历史和艺术价值流传后世，依然享受着至高无上的王者美誉。3000年前，它是一个家族夸耀光辉历史的小小载体，今天它却是那个辉煌时代的最好见证。不同时空被交织的命运，时光流转之间，来盘见证光阴的传奇。敬请收看下期节目
来盘。